Hello， 早上好。今天早上啊特别忙啊，不是特别忙，就是吃早餐的人特别多。哎，我看能不能给我再倒一把。然后我去这个 iHub 取餐吧，没有车位，然后把我逼到停在人家小区，停在人家家门口。要不我给大家看一看吧，看一看这个，看一看这个 iHub 这个停车场啊，停满了车，基本上啊，这前面就是啊，这个围墙，这个矮墙前面就是啊，停满了车啊，这才刚刚走一辆啊。我接了一个单子挺好的，18块钱啊，18块钱，这个单子不错吧？然后呢，我12点就来了这儿，12点就来了这儿，现在是12点31分，我等了半个小时。其实说白了，18块钱等1个小时也行，但是哎呦，有必要吗？高峰期没有这个必要性啊。然后我就接到另外一单，我赶紧把这单给取消了，我去麦当劳去接另外一单了啊，另外一单稍微便宜一点，11块钱。哇，今天早上哎呦，一下子忘了时间了啊。这个今天是2022年的2月20号，今天礼拜天啊。然后呢，温度呢，目前来说是零下1度，这个体感温度是零下5度。但是我今天早上醒得特别早，有多早呢？我大概6点多钟我就起来了，因为我把那个系统啊，昨天我就没关，你知道吧？我就想看看礼拜天早上这边的生意怎么样。哎，果然就被我发现了啊！礼拜天早上6、7点钟、7、8点钟，反正8点之前吧，哇，那单子确实不少。如果这个时候干的话，差不多能有一个能干个2小时，能有个20-30块钱是没问题的啊！当然我没起来，我躺在被窝里头呢。为什么呢？因为昨天吧，莫名其妙下雪，我还以为就是这个区域的事儿，哎，没想到我就是跟国内的各个地方的朋友一打听吧，6块4毛3 5.4买啊，一打听吧，哎，我发现呢，连深圳呢都降温了。我才知道这个降温呢，可能不是一个局部的小气候问题了，可能是一个大气候问题。所以我今天早上呢，6、7点，我看看温度啊，显示是零下7、8度啊，那个体感温度能降到10来度了。我操，那我起不来啊！但是呢，可能给我提供了一个可能性啊，就是夏天的时候做一做早餐可能还有点赚头，所以我就想等到天暖和了，我就去那个做一做早餐。哎呀，这不到了我加油的地方了，我忘了看那个油价了，我去看看油价吧。油价能看见吗？现在看不见了。哎呦，哎呦，有可能做早餐，因为冬天嘛，零下。除非是逼得没办法，除非是对吧？哎呀，是逼得没办法，这个天出来送个早餐。其实早餐呢也不一定是天天都这么好，有的时候都是，比如今天礼拜天周末可能会好一些，平常日子早餐估计点的人也少。要不然我再抽个礼拜1或者礼拜3，我看一看这个早餐的情况，是吧？这个数据要全面嘛，不能老挑这个忙的日子，是吧？也要挑这个。哎，这个车能不能快点啊？我操，不能老是挑忙的日子，我也得挑一挑这种闲的日子，看看这个。如果连续1、2个星期是吧，周头周末吧都不错的话，说明早餐是大有可做呀。行了，我先去取餐了，3块6毛5，4.5卖。哎，刚刚在那个麦当劳取了餐啊，发生了一个蛮搞笑的事儿。因为这边呢不能以年龄有这个年龄限制嘛，所以说麦当劳有时候会有一些这个老头老太太这样的员工，他们动作又慢，又说话又说不清，你知道吗？所以说我一般取餐的时候就很讨厌这个。我还以为只有我这样，实际上他们员工其实也很讨厌，但是呢，白人员工呢可能就不会说啊，但是这个是拉美裔的员工呢就会在旁边对吧是说啊，他说这个是 Uber 的，他的这个老太太呢是个印度老太太，这印度老太太就说哎 no the， 然后呢她大概是有大概3、4个那种就是儿童用的小礼盒，然后呢一杯饮料和几个汉堡，那个老太太呢就想用一个袋子把所有的东西全部装下来，结果呢那个贴纸就是封包纸啊，那个封包纸粘不上，然后呢他又用另外一个袋子把就是分成两个袋子装了，然后呢就是哎反正就是感觉你知道吧，所有的人都在看着他做，然后那个老太太就说当就是做完了就这样，非常搞笑，非常有意思，你知道吗？哎呀，哎这说明了什么呢？就是哎呀老年人。不是说咱们在这歧视老年人啊，就是说确实不太适合做流水作业了，因为跟不上了，你知道吧？而且有很多那种老头老太太有这个方言音呢，这个有一个19块钱的，哎呀，19块钱5.6买的，这个接，这个不错，我看一下啊，这个不错，地方也不远，这可以是刚刚又接了一个19块钱5.6买的，不错。今天礼拜天还行啊，今天礼拜天收入看这个样子的话，我即使没有干早餐。就干午餐和晚餐的话，我感觉如果晚餐不会太拉稀的话呢，我感觉我今天能够吃上肉了。我的，哎呀，这很难得啊！但是现在是20块钱才赚20块钱啊！这个不敢话说的那么满，要不然财运就没了。哎，我现在是往哪边走？往那边走。哎，一下子忘了看导航了。哎呀，就是
就是昨天，你看昨天礼拜六啊，就忙成这个样子。我昨天连干饭都没吃上，差那么10块钱。昨天赚了140，我操，就忙成那个样子。我昨天忙到10点钟啊，我忙到10点钟回去啊。平常我8、9点我就回去了，知道吧？昨天忙到10点钟回去，我才140，150都不到，一个干饭都没有吃到。礼拜六啊，那是。所以说，你说现在生意惨淡成这个样子了，做的人也太多了，做的人什么人都可以做，就没有限制。哎呀，不像前2年了，前2年随便做一下也有100来块钱了。现在真是要抢着打架了。哎呀，现在呢，早上我昨天把车牌换了，哎呀，新车牌就是感觉非常爽。昨天下午换的。行了，我们那个先不聊了，我们待会儿再聊。哎呀，我刚刚取了两个餐馆的啊，这是个连单啊，这是个连单。现在又要被 Uber 带的不知道去什么地方了，感觉像一个写字楼，但是他给的门牌号码哇，这2个小姐姐，这2个走神了，哎，然后他给我的那个号码是那个 apartment 的号码，也不知道这个是 apartment T， 这下子又把我给弄迷糊了，不是 apartment 不是数字嘛，现在变成了 apartment T， 是啥意思呢？就是说这个 apartment 是用字母 ABCD A 到 Z 表示的。哎呀，这又是一个新地方，又是一个新挑战的。其实今天早上啊，大概8点之后吧，8点之后到10点到11点这段时间是不忙的，就是早餐忙一段时间，然后可能中午忙，下午可能大概1点钟到3点钟可能又不忙了，3、4点钟，一般就开始忙了，忙那个晚上的了。哎，这导航把我导什么地方去了？前面左拐 ，OK， 然后到晚上了，一般是这个情况。人说，哎呀，就是说那个，既然早上这么好了生意，你早上早点起，先跑2单呗，对不对？我说这个东西吧，我还得观察一段时间吧，反正也不是说天天都这么好。如果天天早上都这么好的话，那我变成3个班也无所谓，是吧？早上做1、2小时，上午回来做个饭吃个饭，中午做一会儿，下午吃个饭，然后晚上再做一会儿，这样也行，这样也不是不可以。但是这个就牵扯到我得重新把时间统筹一下，然后呢，我再抢一把现在，然后呢要把精力给分配一下了，就是说还是得，现在不知道怎么安排。哎呀，但是呢，很大程度上冬天我肯定是不愿做的，因为大冬天的早上零下7、8度，体感都10多度了，我对不对？不是说受不了风寒吃不了苦啊，没必要，你知道吗？就好比说你早上就为了这10来20块钱的，你是吧？进进出出的，毕竟也不是自己房子，也挺麻烦的。哎呀，要不然人家什么早出晚归呢？为什么早出晚归啊？就是说那个不愿跑进跑出。你像我天天是吧？中午晚上还好，晚上有一大段时间是忙的，中午就不好说了啊。进进出出的也虽然说也是独立进出啊，但是人家不管是房东还是房客是吧？住着1楼的楼上的就看着一个傻子走进走出，跟神经病似的，也不太好是吧？也不太好。不是我就是你知道我有时候会在那个超市那个或者是哪个mall里面的停车场在等，有时候等吧，有时候那边信号不好，有时候等1个多小时没有单子，我也想的话，既然那么近，我就先回去呗，然后一到家吧，哎，又来单子了，你就得开车出去啊，出去呢一会儿又没单子了，你就得回来吧，你再等一会儿吧，哎，又有单子了，又得出去，就是进进出出特别频繁啊。如果是被那种比较打引号啊比较热心的邻居看见了，就会在想啊，这个中国人是不是干什么坏事啊？天天不上班，走进走出的，哎，要不咱给他举报了吧？哎呀，这样的话就飞来横祸了啊！哎呀，我今天也是瞎逼刀，看一下啊，这条路是 Washington， 哎，这条 Washington 的话，我好像哦，这个小区，我想起来了，这应该是有一个小区，我忘了是不是这边了，还是那个大教堂路那边，我操，忘记了，确实这边有一个那个小区，我看看啊，我印象当中是不是这边？这边有一个 apartment 是吧？对不对？对，有个 apartment， 对，我操，这边有，是这边吗？是那边？这是哪儿啊？哦，这不是快到火车站了吗？我操，到了那个火车站了，我操，这个地方可不好玩啊！看看确认一下导航，我操，别瞎给我带沟里去了。应该左边有一个进口，是这吗？不是这，前面，对，应该这边有一个进口，这边应该有进口，是50，哎，不是50，我操，走错路了，这还是个单行道，掉头都不行，这个 no parking 呢？
让停吗？那我，哎呀，那我他走了这？哦，这有个停车场是不是？哎，我们到这儿来转一圈看看，这边能不能停车？哎呦，这边好像不行了，这是垃圾堆啊。这是小区吗？我看一下这边能不能停车吧。这边能不能停车？好像不能停车吧。但是，哎呦，哎，这边可以上去是吧？哎，那停这儿了，这可以上去。我操，真操蛋！怎么到这儿来了？哎呀，他大爷的，真的整错小区了！哎呀，真烦这种鬼地方。哎，这边的号码呀都是数字的，知道吧？1、2、3、4、5、6、7、8、9、10，知道吧？这样数字的。但是我去这个地方是字母的，我去哪找字母呀？我操，走错了。我寻思这个里面有一个进道呢，插进来看看。哎呀，急死我了！10块钱9.5块，去大爷的！这边又是哪儿啊？260。哎呀，抢！这边全都是小区啊！我操！哎呦我操！这地方是我最讨厌的地方了。哎，怎么走吧？这是往右边拐，全是小区啊！我操！哎呦，刹车太猛了！我操！这是怎么个走法呀？哪栋大楼啊？我操！怎么全是大楼？这是几号啊？哎呦，你大爷的！这边还不好停车。哎，这边能停车吗？哎呀，没有摄像头，我就抢一下。老太太，哟，这边还不好停车吗？又响了，6块8，不去，到底是哪个呀？我操！哟，190在这儿啊！完了，又走错路了，这他妈单行道！操，又他妈转回来了！哎呀，我真他妈！停这吧，我操！怎么转回来了一圈？操！行了，先停路边吧，真操蛋！哎呀，走，我着手让他走，他不知道倒一下嘛？哎呀，真讨厌！哎呀，刚刚把那个东西给送过去了，真烦这种鬼地方！我操！你说这长岛就这么几个小的这个小区，我都觉得很麻烦。如果你看我如果是真的在比如曼哈顿啊这些市里边这些小区多的，那要按照我的性子会急死，你知道吧？找不到，比如说我随便进一个这个大楼，我操，几个出口，上下电梯，哪儿找门牌，我操！哎呀，如果按照我的性子会急死，实在是这个太麻烦了，我操！看一下我们下一站去什么地方？希望不要再来个小区，我就觉得有点崩溃了。哎，这个是往左走还是往右走？为什么？哎呀，本来想往右走的，结果这个都堵在这儿了，那就只能是往左走了。呀，这个牌子看没有 ？HNB 是吧？很牛逼啊！看，嘿，很牛逼！2007这个，哎呀，这个车牌很牛逼！哎呀，把我笑死了！真是啊！你看这边全都是这样的大楼，我操！哎呀，这个很麻烦，我就拜来这种地方。又是个红灯，哎呀，这不到那个这不是镇上面吗？啊，对了，这个就是啊，这可以走的吗？你没跟我讲啊？哎呀，现在走不了了。刚刚后面好像在丢喇叭，你知道吧？我不知道这个地方能不能走，因为镇上面有时候也挺麻烦的。哎，应该是可以走了，现在走了。这镇上面啊，这个有一个这个标志性的建筑，看到没有？这个金光闪闪。镇上面啊，哎呦，很久没来这个镇上面转一圈啊，8块钱2.3麦，这个也可以哦，但是我现在没有时间去吧。我现在还要开几分钟，还要开5分钟，来回就10分钟。来回10分钟，还有没有时间去呢？我想看看，我先接了再说，这个应该是一个镇的 town 吧 ，town of the Hempstead， 对吧？1918，哇，1918年的镇呢，这个镇1918年的，1918年是什么时候？清朝灭亡是1912年，1918年是126，民国7年，我操，民国7年呀，是不是？民国7年的小镇哦，但是这个镇
这个镇肯定不只是1918年的了，对吧？这个镇大概从殖民时代就有了嘛，长岛是不是啊？第一批登陆这个纽约的基本上就在长岛住，大概在17世纪，甚至是17世纪末到18世纪就应该，18世纪初的话就应该有人在这边了，所以说这个建筑也不算老了，是吧？100年之内的，百年多了啊，100年多了，18年嘛，18年104、106年，哎，104年、106年，104年，对，104年，哎呀，104年呀，我靠，这啥意思？准备好了，1.35，我看一下啊，我1.29送到1.35，差不多，这单子应该可以解，虽然说不顺路，我们现在往西走是吧？这个单子呢，刚刚那8块钱的单子是在东边，所以说我们得绕圈，这是啥玩意儿？这什么东西？感觉像一个什么造型。哎呀，小镇上面现在也小镇，我以前介绍过，这个县呢有3个镇啊，一个叫 Hempstead， 一个叫三个镇一个市是吧？这一个市，一个叫北 Hempstead， 还有一个叫 Oyster Bay 啊，这3个县就3个镇，然后其他的就是村了啊，村，比如说这个 Hicksville 也是个村，是吧？比如说 Leamington 也是个村，都是村级的，是吧？但是它的村和镇呢，你根本体现不到，就是说基本上，你像我们那个就比如说2、3线城市以下的，是吧？国内你一个村与镇之间，可能还有一些农田呐，有一些这个过渡的地带，像这边呢，基本上城市化到90%了，基本上你就看不到什么过渡地带了，基本上都是被这些房子或者是厂区或者是一些公园呐这些东西给占据了，你就根本就看不到有什么过渡地带了，这就是叫城市化，你知道吗？国内也是往这方面走。哎呀，现在才几%啊？60%了吧？国内差不多60%了吧？再个10年20年的话，能达到90%，差不多和美国差不多了，没有区别了。你首先看这人交税就知道了，很多东西法律啊什么东西越管越细，是吧？我操，这是1、2、3、4、5到了5道口了，5道口了，这个怎么个走法呀？我操，有点慌啊，是不是一直往前走？这5道口了，这也是5道口了。那这个应该不算是小区吧？这应该不算小区。1.35应该够了，时间应该够了，就怕他待会儿跟我说你已经超时了，要取消你了，哎呀，麻烦了。Uber 一般不会这样，但是 Grab 会这样。今天天气不错啊，是不是？看见我今天没有放滤镜，你都看见这个天色，天空非常蓝。现在但是我肉眼看起来的话，天空也还好，不算特别蓝。这家是点了一个什么玩意儿？这个是啊，这家点了一个太太，对，太太。哎呀，这个一个冬天的雨雪，路全部在腐蚀，要不然人家怎么年修路是吧？修路就没停过。就后面还有这么大一个停车场，但是这个区域我很少来，经常来的话就可以作为一个停车的基地了。看一下啊，这边应该是没有什么楼房了吧？全是小区了。好了，还有葡萄架，不错这个地方。啊，不是葡萄架，看错了，哎呀，什么眼神啊！一排小那个园林树。看一下啊，地方还挺少，不常来呀，这地方。行了，那个我待会儿再聊啊，我先到这儿啊。这什么地方来着？我刚开始以为是这家庄园，你知道吧？把我吓一跳，我说我的车怎么到了，怎么不放我进去？结果不是啊，不是这家，走错了。现在我要倒一个车了，那边那条狗肯定在笑话我了。你看看，连送个餐都送错了，还能干啥？哎呀，不是这个地方啊，不是这个地方。不过就在旁边，无所谓的。好了，现在我们做下一单，这家叫多米尼加的这家，有13分钟啊，13分钟，这就有点远了，我操，这有点远了，8块钱13分钟，这不行了，这啥意思啊？这个 Uber 啊，老是做完这一单的时候啊，他要我确认一下我是不是本人，我操！哎呀，你确认吧。13分钟跑过去的话，都得40多分钟了，要晚10分钟了。就这样的话，我就有点不太愿意去了，我去，不太愿意去了。哎呀，那这单我就不去了，太麻烦了，太晚了，那我就不去了。那这单是往东边去的，我现在就不去了，我现在就直接往北边走了。
就8块钱了，我操，怎么地了？现在是回到杰瑞克去了。哎呦，回到杰瑞克也要12分钟，去他那儿吧也要12分钟，就没有意义了。这样的话加起来的话，这8块钱就确实有点少了，太少了。哎呀，不能干这种事，不能干。噔噔噔噔，那么我们待会儿再聊，拜拜，我操。